往后余生，风雪是你，平淡是你，清贫也是你，荣华是你。风的地方找太阳。哟，没风地方。从业已经10年了。如果唱得很阴阳怪气、很乱的话，那是不可能修成就你们听到成品里面那么好听的。好比你唱的就是50分的水平，一般最多能给做到70分这样的水平。那在您印象中有没有就遇到唱歌真的是烂到极致的那种？我每天都在遇。风雪是你，平淡是你，清贫也是你。我要把它唱的音不准的地方全部修准，这是需要一个字一个字的过的。修完音准再修节奏。那是不是录音师唱歌都很好听啊？有会唱歌的录音师，但我是属于那种不会唱歌的。我从来没有给自己录过歌，因为自己对自己的唱功一点自信心也没有，所以说就不想挑战自己了。人事纷纷，你总太天真。